这个中年男人将女孩带到出租屋休息，因为男人是村里的大善人，所以女孩对男人很是尊重与信任。可没想到男人突然说出了让女孩震惊的话：那你喜欢我吗？女孩瞬间大惊失色，她万万想不到一场噩梦已经悄然来袭。女孩名叫夏莲，自幼父母离世，她和妹妹都是奶奶一手带大的。由于生活境遇差，夏莲对学习很刻苦，考上名牌大学后，她不仅品学兼优，还慢慢收获了爱情。然而没人知道，一个噩梦却一直如影随形，困扰着夏莲。就在夏莲收到研究生录取通知书这天，一条陌生短信瞬间将她从兴奋中拉回。很久不见，很是想念你妹妹小桃，听说也考上大学了。放心，我会尽我所能帮助她的。男人在短信中表达了对夏莲的思念，听说夏莲的妹妹小桃也考上大学了，还想资助其读书。可就是这样一条看似普通好意的短信，带给夏莲的却是深深的恐惧。夏莲第一时间回拨了对方的电话，确认对方的身份后，夏莲的第一句话就是告诉对方，妹妹的学费她自己会想办法，言语中难掩恐惧。然而这个自称陈叔叔的男人语气却是气定神闲，并没有理会夏莲的话，而是阴阳怪气地提醒夏莲，她的奶奶意外摔伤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夏莲顿时担心不已，她决定回一趟老家。临行前，男友林宽送了她一条玉坠。这个玉莲说买来送给你的，觉得它特别适合你，像你，冰清玉洁的。林宽送玉坠是为了表达自己的心意，然而冰清玉洁4个字却似乎触及到了夏莲的痛处。慌乱中，夏莲只能以责怪林宽浪费钱来掩饰自己的慌张，之后就踏上了路程。可夏莲万万料不到，在前方等着她的竟是深渊地狱。回老家后，夏莲第一时间关心了受伤的奶奶，得知是陈展东陈叔叔带去医院急救后，夏莲的表情顿时纠结了起来。随后更是第一时间跑去提醒妹妹小桃，读大学的学费她会想办法，劝小桃一定要离陈展东远一点。你要记住，这个世界上除了咱们自己的亲人，不会有谁平白无故对我们好的。夏莲这次回来，除了看奶奶，最重要的就是提醒妹妹不要接受陈展东的资助，甚至已经做好决定，要带奶奶和妹妹一起进城生活，远离这个陈展东。他打算放弃读研究生，早点上班赚钱。可奶奶和妹妹却是第一时间反对。夏莲是村里第一个研究生，奶奶说什么也不同意夏莲的想法，还表示陈展东是村里的大善人，资助过很多女大学生，让夏莲不要有心理负担。她年纪大了，哪里也不想去。见说服不了奶奶和妹妹，夏莲顿时是忧心忡忡，甚至在深夜里做起了噩梦。而这个噩梦也终于将夏莲一直深藏的不堪过往揭露了出来。这个其貌不扬的中年男人，就是村里人口中的大善人。4年前，就是他资助夏莲读大学。可就在取钱给夏莲的这天，陈展东却以银行未上班为由，将夏莲带到了镇上的某出租屋。见夏莲有些紧张，陈展东开始找话题闲聊。可话题却慢慢从梦想转变到了谈对象。他向夏莲诉苦，村里人都说他是好人，可为什么他直到现在还是个光棍？夏莲闻言便好心安慰对方，肯定会碰到合适的人。可没想到陈展东接下来的话却让夏莲心生恐惧。夏莲，那你喜欢我吗？夏莲万万想不到，这个村里公认的大善人竟是一只披着羊皮的狼。他用尽全身的力气反抗，但最终还是惨遭玷污。在强烈的恐惧感中，夏莲惊醒了。这件丑事，夏莲原本打算隐藏一辈子，可如今陈展东竟将罪恶的触手伸向妹妹，这是他绝对不允许的。而第二天，他最不想面对的陈展东竟找上门来了。见夏莲在洗被单，陈展东便上前帮忙。可就在夏莲转身的功夫，陈展东竟欲行不轨，一直处于紧绷状态的夏莲转身就给了对方一巴掌。见妹妹小桃回来，夏莲的心更是忐忑不安起来，第一时间让小桃进屋，似乎生怕陈展东多看她2眼。而就在2人独处的时候，夏莲再三强调妹妹的学费不劳陈展东费心，可陈展东却渐渐露出了自己的狐狸尾巴。你不愿意，不代表小桃不愿意啊。就算是小桃不愿意，还有别的姑娘愿意。陈展东的威胁让夏莲恐慌不已，她意识到被陈展东祸害的女大学生可能不止她一个。夏莲猛然想起了5年前同样接受过陈展东资助的小兰，
而此时的小兰早已将家人都请到了城里生活，夏莲便通过村主任要到了对方的电话号码。然而当电话那头的小兰听到陈展东名字的时候，竟第一时间谎称打错电话，匆匆挂掉了。这更让夏莲确认了心中的想法。为了保护妹妹和更多的女孩，夏莲又找到了有同样遭遇的小琴姐。可以有孕在身的小琴对此却也是退避三舍，出言婉拒了夏莲。夏莲之所以有此举动，是想多找几个人站出来揭发陈展东，让他得到应有的报应。可结果却让他大受打击。为了妹妹，夏莲思前想后，竟做出了一个惊人的决定。她很快给男友打去电话，告知对方会在老家多待几天。思念心切的林宽只当是夏莲想多照顾奶奶一段时间，殊不知自己的女友正一步步走向深渊。而夏莲的计划竟是主动接近陈展东，以伺机收集陈展东作恶的证据。这天，夏莲特意拿了一篮鸡蛋向陈展东示好。为了打消陈展东的疑虑，夏莲解释是为了感谢之前陈展东送奶奶去医院的，并顺势谎称自己决定放弃读研，要在村里当老师，这样也方便照顾年迈的奶奶。为了能赚到更多的生活费，夏莲进一步提出想在陈展东这里也找份兼职。陈展东闻言顿时兴奋不已，动作也开始轻佻了起来。夏莲下意识地想逃离，可陈展东接下来的话却又让他下定了某种决心。晚上去我那儿做客吧，给你做点好吃的。好啊。夏莲知道陈展东的邀约肯定不怀好意，但她也意识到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。晚上夏莲便如约而至，可随身竟带了一包迷药，而她的计划就是找机会迷晕陈展东，再收集对方的犯罪证据。面对陈展东，夏莲是止不住的恐惧。陈展东充满侵略性的动作更是让她汗毛直立。可为了妹妹，夏莲最终还是咬牙坚持坐到了酒桌上。此时的陈展东已经将夏莲当成了囊中之物，表示小桃的学费他肯定会负责到底。说完便不顾夏莲的抗拒，直接抓住了她的手。而意外也在此时发生了，夏莲顺势将酒碰洒在陈展东的身上，以此来支开对方。而就在陈展东进卫生间擦洗的时候，夏莲慌忙将准备好的迷药洒到了陈展东的杯中，并将酒加满。待陈展东回到桌上时，夏莲便第一时间主动敬酒。陈展东见状顿时兴奋不已，一杯酒下肚后就想亲近夏莲，不料却被夏莲一把推开。而一向酒量不错的陈展东竟马上开始晕头转向起来，紧跟着就趴在了桌上。见计划得逞，夏莲马上来到陈展东的电脑前，紧张地搜索了起来。然而就在他发现重要信息的时候，一个闷棍却将他敲晕了。原来陈展东根本没被迷倒，先前夏莲下药的时候，由于太紧张，部分药粉被抖落在了桌上。回到酒桌的陈展东发现后，很快起了疑心，但他并没有拆穿夏莲，而是将计就计，假装晕倒，以便弄清夏莲的目的。夏莲万万想不到，收集证据不成，反被拖入到了魔窟中。第二天，发现姐姐一夜未归，小桃便到处寻找。陈展东发现后，便误导说昨天夏莲有托他帮忙找暑期工，这会儿应该在镇上了。见小桃打消了疑虑，陈展东便伸出了他罪恶的触手，让小桃明天跟他上镇里办卡存学费。夏莲最担心的是即将发生，可此时他却被陈展东囚禁在幽暗的地窖中。醒来后，夏莲震惊地发现墙壁上贴满了女生的照片，当中竟也有自己的。陈展东当年侵犯自己的一幕幕马上浮现在夏莲的脑海里，他万万想不到，邪恶的陈展东竟将这一切偷拍了下来。墙上的显然都是被陈展东迫害过的女大学生。缓过神来后，夏莲开始拼命呼救，可却始终无人回应。男友林宽发来了信息，可他的手机此时却在陈展东手中。看到林宽关心的话语后，陈展东冷笑着直接把手机关了。直到夏莲是想收集证据告发自己后，陈展东直接拿出了之前偷拍下来的视频。夏莲看清后顿时崩溃了。陈展东试图用这个视频封住夏莲的嘴巴，可夏莲却不愿妥协，直到陈展东威胁说准备对小桃下手，夏莲这才急了，不断哀求陈展东放过妹妹。但陈展东却头也不回地离开了，却没注意到夏莲看着那碗面猛然想到了什么。没多久，陈展东就开车来到了村口，准备对小桃下手，不料竟碰到了夏莲的男友。原来林宽因为迟迟联系不上夏莲，担心女友安危，也来到了乡下，并想上陈展东的车去镇上。这个意外顿时打乱了陈展东的计划。
眼看没了机会，陈展东马上借口临时有急事，上午无法去镇上，下午再约。小桃就此逃过了一劫。陈展东强装镇定地开车离开，不料林宽却发现对方车上的那条玉坠很眼熟，这个玉莲吊坠跟当初自己送给夏莲的是一样的。林宽顿感困惑，忍不住向小桃询问起陈展东。可当他听说陈展东是村里的大善人后，又打消了心中的疑虑，觉得可能是陈展东买了同款吊坠。殊不知，这个想法却让自己跟女友失之交臂。陈展东返回后，马上来到了地窖，将林宽来找的事告诉了夏莲，并试图侵犯夏莲。不料夏莲突然挣脱束缚，起身准备逃跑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夏莲打碎了陈展东留下来的那碗面，并用碎片割断了绳索。可由于门是从外面锁死的，夏莲只能静待陈展东回来再伺机逃跑。可夏莲却低估了陈展东的反应能力，很快就被对方拖住了后腿，而等待他的则是一顿拳打脚踢。期间，夏莲咬伤了陈展东的耳朵，但也被愤怒的陈展东撞晕在地。看到夏莲没有了反抗能力，吃痛的陈展东才暂时退走，包扎伤口。可他却忘了和小桃约好去镇上的事，迟迟找不到姐姐，又等不到陈展东，小桃顿时是心乱如麻。在林宽的建议下，两人准备再找陈展东问清楚，可敲了半天门却不见回应。小桃以为陈展东不在家，殊不知陈展东此时正端坐在屋内，他担心露出马脚，没敢出声。无奈中，林宽和小桃决定分开寻找，没想到这次竟找到了线索。当小桃焦急地将夏莲失踪的事告知小琴后，小琴顿时慌了，想起夏莲之前找过自己，小琴马上意识到夏莲可能真的出事了。可就在这时，她的腹中却传来剧痛，显然是要生了。小琴只来得及提醒小桃夏莲有危险，陈展东的话不能信，随后就被送去了医院。困惑的小桃马上将这件事告诉了林宽，而回想起陈展东车上的那条玉坠，林宽霎时反应过来，这个陈展东肯定有问题。几经辗转，两人竟在村里的卫生所找到了陈展东。原来被夏莲咬伤后，为及时有效地处理伤口，陈展东的耳朵发生了严重的感染。难忍剧痛的陈展东只能到医务室求救，可面对小桃和林宽的质问，陈展东却装傻充愣了起来，并以伤口疼痛掩盖自己的慌张。小桃想发作，却被林宽拦住了。林宽知道陈展东心虚了，之所以没有继续追问，是想找到对方的车，证实心中的猜测。而当林宽看清车里的玉坠后，便更加确认夏莲的失踪肯定跟陈展东有关。林宽第一时间报了警。可当他们带着警方来到陈展东住处时，陈展东却谎称吊坠是他在路上捡的，回答问话是有条不紊。而之后警方要搜查房子的时候，陈展东也是积极配合。可当警方想查探新房背后的老房子时，陈展东却露出了不易觉察的慌张。然而遗憾的是，一行人进去后还是没发现异常。他们不知道夏莲正是被关在这老房子的某个黑暗处，但此时的她正处于昏迷当中，无法做出反应。警方退走的时候，林宽对几扇门板起了疑心，可在陈展东的催促下，他最终离开了。搜查无果后，警方马上又询问了村主任，得知夏莲曾找村主任拿过小兰的电话后，警方立刻给小兰打去了电话。得知夏莲已经失踪，很可能有生命危险后，小兰这才将矛头指向了陈展东。警方马上决定再次突袭陈展东家，一行人去而复返，陈展东顿时紧张不已。而这次，林宽直接来到了先前觉得可疑的地方，没想到在废弃的门板背后，竟隐藏着一道厚实的木门，而这背后就是夏莲的囚禁处。听到男友的声音，夏莲顿时燃起了求生欲，开始艰难地朝入口爬去。此时门外的陈展东在面对警方让他开门的要求时，是彻底惊慌失措，想以找钥匙为由拖延，却听到里面传来夏莲微弱的求救声。意识到情况不妙，陈展东第一时间想要逃跑，却很快被警方截住。而林宽踹开木门后，最终在地窖中找到了虚弱萎靡的夏莲。夏莲最终得救，他清醒之后，将事情的缘由都告诉了警方，并在警方的陪同下，找到了当年被陈展东侵害过的女大学生，做了他们的思想工作。他们都愿意出席指证陈展东，而陈展东在事实面前再也无法抵赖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知道夏莲的遭遇后，林宽并没有像夏莲所担心的那样嫌弃他，女友的勇敢反而深深震撼了林宽。他很快向夏莲求婚，并决定和夏莲一起努力供妹妹读书，以后再创办一个助学网，
通过正规的渠道去帮助那些需要资助的学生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